发到小孩眼，下去快走，你来了，朋友。直播可以上去玩。可以的。鸭子时间太长了，你刚才也玩了对吧？没玩的，玩你干了。啊，等一下玩一下试一下。要不要的？来一下潜水的，哎，他想跳下去，他想跳水。他把他一哦！不让他跳，给你拉回来，直接拉水。跳水啊！哦！还可以啊。你玩一下，玩。他水是不是？啊？